老子当小乞丐要饭那两年，伸手也称霸过几条街，这点小伎俩还想跟我比划？啊！哎呀！哎呀！没事吧？啊，怎么样？烫着了吧？我去叫大夫。是，你没事吧？沈玉，你故意的，你个毒妇！妹妹，话可不能乱说呀。 这我走过来，不知道为什么你这腿就突然伸出来了。我是多事不急啊！你可真会暴脏叫屈啊！全屋的丫鬟婆子都看着呢，你竟然编造出如此谬言来！沈玉，你太可怕了！我可怕？周一慧，你在伸腿的时候就应该料到，这碗汤绝对会洒，这现在是泼在你身上。要是泼到老太太怎么办？泼到你娘怎么办？你蛮横有个分寸吧？你信口雌黄！ 祖母，我没伸腿。你没伸腿，那你跟上天起誓，你要是伸腿了的话，就面目生疮，孤独终老。你。